吵死了，睡觉呢。你不是应该换个姿势吗？你看那扯的，看那姿势。打呼呢，别惹，走开说的踹他一脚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吴彦，我在新疆养的。你们听过狼打呼了吗？就是这种感觉，哎，贼拉帅，知道吧？各种姿势，别人动了一下他别动，睡觉呢踹了一脚把别人。你们看看那个样子，啊，看看那个样子，好好听一下，狼扯呼，多好听呀！这睡得多踏实，这多信任呀，是吧？我手机在他脚上搁着呢，都能扯呼扯成这个怂样子。这玩意儿昨天偷牛去了，捕猎去了，出去了。你看他一脸懵的样子，懵逼的样子，就是蒙圈了，不是懵逼了，是蒙圈了。去不去死的呀？还是继续睡觉呢？打架的事情跟你关不关你的事儿？关啊，继续睡啊。我跟你们讲，我把他的脚当成直播的这个拍摄的架子了呢，看到吗？扶着呢，这都能扯着呼，就这样，我给你。你是真睡着了还是假睡着了？眼睛眨巴眨巴的。看那个脚踩奶呢，噎住了，噎住了，李现噎住了，你是不是可以醒了？你们看他的肚子那儿，看看那个脚，快看，这个绝对是在踩奶奶的呢。哎呀，我的天哪，笑得我肚子疼，臭小子，你真的能把我笑肚子疼？我在你这儿是一天这啥事儿都有，我在你这儿拍摄真的是啥事儿遇见了。所以我跟你们讲，真的是笑死人，一天到晚的笑得我都肚子疼。他拍他的视频拍的太多了，样子的给我一天弄的。所以喜欢的朋友请关注我在新疆养狼啊，谢谢大家。你不是伤我脸。感谢每一位购买野狼谷周边的友友们，你们每一次的善举都是对野狼谷莫大的帮助，同时你也是野狼谷公益爱心大使。